近日，刘昊然的粉丝突然开始怒撕其工作室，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呢？为此，有不少粉丝列出了刘昊然工作室的八宗罪。原来，刘昊然工作室作为官博，在每次艾特自家艺人微博的时候，还经常弄错艺人微博名，还把刘昊然饰演的角色名也打错。工作室发布的海报还能被黑粉拿来嘲笑，甚至登错账号发布私人大头贴照。粉丝控诉七八宗罪，表示国庆期间不营业就算了，一上班就给自家艺人创造黑点，还艾特错艺人的微博账号，连自己艺人的微博账号都不认识，写错刘昊然饰演的角色名字，把吕归尘打成了吕晨归。粉丝给其疯狂私信半天也不改。更过分的是，刘昊然带团队去米其林餐厅吃饭，团队的员工自己准备好了自己的衣服，却没有提醒自己地老板去米其林餐厅需要穿正装。这样的事情引起了网友的一众反感，自己准备好了正装，却没人提醒自家艺人需要自己准备服装，这怎么也说不过去。不少粉丝心疼刘昊然的同时纷纷表示，这样的团队员工如果不辞退，只会造成更多不好的影响，也会给刘昊然自身带来负担。工作室员工还登录其官方账号发了自己的大头贴照，这样频繁的发生错误，让粉丝实在难以接受。今天刘昊然工作室在微博发表了道歉声明，但是粉丝却并不买账，认为其道歉声明问题百出，纷纷要求辞退其工作室员工。娱乐圈的艺人有一个好的工作团队无疑是非常重要的，而刘昊然的工作团队一而再的出现错误，粉丝估计也是忍了很久了，毕竟喜欢刘昊然的人如今已经非常多了，粉丝肯定不希望其团队来给艺人招黑，造成不良的影响，这实在是不应该。